新一代天王按摩椅垫来自刮痧、踩背、开背5大手技的传奇。现代人长时间久坐，肩颈僵硬，腰酸背痛真痛苦，气血不通胃之酸，气血停滞胃之痛，长骨刺脊椎病变，全面年轻化。专家忧心低头久坐所造成的健康危机即将引爆。现在新一代舒压按摩椅垫模拟传统按摩老师傅的手法，采用最新高科技120个按摩手之轮设计，揉捏舒缓、刮痧拨筋、踩背伸展、开背整脊、震波放松、温热能量，可以活络气血、放松经络，酸痛好多了。